蛋炒饭吃腻了，可以炒点不一样的。今天我们就来做个牛肉炒饭。牛肉切丁，下油把鸡蛋捣碎，起锅备用。牛肉爆香，放入配菜翻炒，放入米饭，炒均匀后，来上一勺我们的红烧剁辣椒。准备好的鸡蛋倒进来，翻炒后撒上葱花，起锅装盘，配上梅干菜，这味道太香了。